柳河县位于吉林省东南部，这里历史悠久，曾经是战国古沙场，古城罗通山城，迄今已有115年的历史。一城柳色半城河，这里是中国优质山葡萄酒之乡，中国书法之乡，吉林省最大的烟叶生产基地，中国火山岩稻米之乡。因为独特的地理条件，这里水稻种植条件十分优越，年产量富硒大米1万吨，成为全国富硒大米产业的引领者。其生长的土地为10000年前火山喷发后熔岩形成的火山岩，含有的矿物质、有机质、微量元素含量极为丰富，因此使稻米具备了优质的品质和食用价值。柳河大米产业带动了农民增收和致富，柳河大米在老百姓的心目中也成为了吉祥与幸福的象征。本期乡村大世界将走进富饶的大米之乡，带你一起稻花香里说柳河。大家说我唱的好不好？真好，大家都很喜欢，对不对？来，毕哥清唱一个，清唱才能显出本事来，对不对？我跟你说，好歌不唱两遍。小毕哥啊，你啊唱一遍啊，是为了要证明一下啊，证明刚才那首歌呢是你唱的。就没有音乐吧，我就觉得找不到感觉。来，音乐起。唱着祖国的东北角，九个小城市不得了，一城柳色半城河，它的名字叫柳河，环境建设的贼拉好，幸福指数刚刚高，来过的人都把它夸，美食地道美景佳，四季分明分养人，美女帅哥光出林，俺们这嘎的东之宝，东北的特产真不少，金霜火山岩大米，好吃绝对不昏迷，米中含有了新元素，不吃不忘你忍不住，工业传承了近百年，柳河的古貌展新颜，团结一心志气昂扬，再创柳河的新辉煌。好不好？棒不棒？牛不牛？好，还敢说我是假唱？太好了，来，小伙儿上。毕老师早上来了，是刘刚老师拽我上来的。不是，我不说我先唱完了，我说你上你再上。是啊，我在后面唱呢，他就过来拽我，我俩这体格我也拽不过他呀。小毕哥啊，我知道
来柳河了啊，是吧？到你家乡了，是吧？是啊，是啊。但是你不能弄虚作假，糊弄我们柳河，对不对？有一种曲艺形式，双簧。哎，我们这叫创新双簧，没错。我在前面唱唱，大家觉得好，我再把它隆重推出。哎，小伙跟大家说说，就是刚才你的这种演唱形式叫什么名字？这个叫做喊麦。喊麦。但是随着这个网络的发达，咱们年轻人比较喜欢喊麦，大家会跟着一些流行的一些动感的节奏，一起喊出我们一些心底的声音。而且现在东北小伙大姑娘都会。大家说，咱们柳河人是不是特别有才啊，对不对？是，你说的很对，我们柳河人很有才，但是我也很有才，这种 rap 我也会，现在我来跟你对。我看摸摸这头，这是发烧了，这个。你像你这么有才是吧，你索性呢用这种喊麦的方式来播一下我们的冠名广告啊。来，我看看，来来来，掌声热烈，看看刘刚老有才了。完了。刘刚来一个，刘刚，你不是说你很有才，现在怎么卡壳了？我，你这提出太难了，来再继续啊！现在我有话跟你说，有种好肥叫跟力多，现在我就把广告播，搞肥好肥真好肥，好肥就叫跟力多，我们本节目有好肥，根本不一样的跟力多，独家冠名播，还不错吧？啊，我们现在这个主持人还是很有才的，对不对？哎，非常好，非常好。本节目同时感谢吉林省柳丽粮食有限公司的大力支持。你看，我们舞台上从这个服装上就能感觉出来，我们能体现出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我们柳河的，可以说是人尽皆知的一个概念。好，哎，咱们这片土地上有六乡。小毕哥，来到柳河，我还真做了功课，做了功课。六乡，哎，第一乡啊，看到我们身后了没有？大米乡，哦，稻花乡。哎呀，可以呀，是吧？算一个了。第二箱，就是柳河大米煮出来的饭香。第三箱啊，柳河大米煮出来的饭吃到嘴里香，吃的香。还有第四箱，第四箱啊，第四箱吧，就是你回去的时候吧，你想多装几箱。啊，你吃的好啊，对吧？你吃好，你就想往家带。哎，不是，你说多带几箱啊？你吃饱了，喝足了，然后你溜达一圈回来，你睡觉睡得香，能不算一箱啊？哎，你怎么知道的？第五箱、第六箱啊，就是你做梦梦里梦到柳河的大米饭，你梦的都香。恭喜你啊，答对了，一箱啊。就一个吗？啊，对，吃得香睡得香都不是吗？都不算，都不算啊。那还有我们柳河的这个水果多呀。对啊，苹果、梨，顾名思义，果香。三香应该是咱们柳河市通化葡萄酒之乡，应该就是酒香。这里的山葡萄酒太棒了。接下来呢，咱们肯定就是这个我们看到的这个漫山遍野的这个花香。哎，哦，对不对？还有我们的烟叶。清香，对，咱们这个烟叶种植在咱当地属于农业啊。对，最后一箱，最后一箱，我们这个东北土地肥沃，这个盛产各种中药材，中药材，药香，此处有掌声。我觉得其实当然最后千万不要忘了，最香最香的还是我们柳河的火山岩稻米之乡。哎。而且啊，今天两位老师真是来着了，我们现在正好是一个丰收的季节，那在我们今天的这个现场呢，就有一筐柳河米王，掌声欢呼声，有请米王。您给我们介绍介绍米王。因为我们柳河地处在长白山山脉这儿，然后呢，我们都是火山岩稻米，其中有很多富硒的成分，而且我们的稻米都是人工收割的。啊，那个小毕哥啊，那不好意思啊，这个各位。你们歇着，啊，什么意思？我把米送回家去。我们刘刚老师，你想带走我们的米王，也很简单，我们就做一个小小的 PK， 看看两位老师谁最了解柳河，能把我们柳河的几大罪说的最多，说的最好，这个米王就归谁了，好不好？
没问题。我们先掌声欢送一下我们的舞蹈演员孩子们下台，好不好？谢谢你们，辛苦了啊！谢谢谢谢。杨小兵哥啊，人都撤了啊啊！我现在郑重的问你一次啊，你说，你敢吗？把妈再次去掉，你敢？我敢。我为什么不敢呢？你为什么敢？我为什么敢？因为我父母呢就出生在通化，是这片土地孕育了我的父母。而你看，从这意义上来讲，我也是通化人吧，所以对通化的每道山每道沟我都再熟悉不过了。还有我刚才说了，我跟柳河的渊源非常深，因为我的亲舅舅当知青插队的时候啊，就在咱们柳河的孤山子镇插队，所以我到了柳河就像回家一样，都是我亲戚，对不对？都是我的亲友团，你说我有啥不敢的？因为柳河这个地方呢，人是藏龙卧虎，所以咱们俩得找着让你眼前一亮的。小兵哥啊，你第一个该你来找了吧？你这作为本地人啊，我第一个先找是吧？对啊，那简单啊，我找到的这个和劳动是密不可分。好，你想平常干农活，大家很苦很辛苦，是不是？累了怎么办呢？休息一会儿啊，光休息你不觉得无聊吗？那能干啥呀？还是让你看看咱们柳河的农民兄弟，他干完农活之后是怎么来消遣的，好不好？好。哎呀，俺们柳河呀，有个种稻子的农民，那唱歌老好了，他叫张乐超，你们去问问他吧。张乐超，张乐超，你在哪儿？张乐超，谁喊我呀？你叫张乐超啊？我是啊。你会唱歌？啥叫我会唱歌呀？我都有自己的乐队。你还乐队呢？我的乐队人儿老全了，有鼓手，有吉他手，有贝斯手。我一枪劈开天，跟着我去冒险，我们的对手到底会是谁？还有键盘手。所有树里面为什么都没有血？我们的那你俩呢？我是干啥的？我是主唱呗。我干啥的？我们是稻田里的音乐家。生命就像一条大河，时而宁静，时而疯狂。现实就像一把枷锁，把我困住，无法挣脱。这谜样的生活锋利如刀，一次次将我重伤。我知道我要的那种幸福就在那天更高。谁知那个盘中餐，粒粒皆辛苦，一成两色半成盒，苦
火山岩下富硒多，黑土地稻花香，有机种植鸭田放养，东北人东北科，东北人实在话不多，东北人东北科，东北人实在话不多。柳河的山，柳河的水，柳河的大米姐更美，柳河的山，柳河的水，柳河的大米姐更美。太好了，哎呦天，哎呀，还有粉丝现实，哎呦天，我这主持走过800多个地方，第一次看到，哎，这叫稻花，这花老香了啊，真香，哎，真的。咱们这个农民唱歌的挺多，但是组乐队的不多呀。从某种角度来说，我是找到了咱们柳河地地道道的农民好声音，朋友们给我鼓掌。我质疑小 B 哥啊，你开场你就假唱啊，然后你现在还找一帮专业的乐队，你来冒充农民歌手框里。你先等会儿，你先等会儿。啊，你说他们很专业是吧？当然。什么叫专业呀，老师？专业乐队呢，就是可以靠演唱来养活自己的乐队，就叫专业乐队。人唱歌挣钱，我们唱歌搭钱。你说还得他家制乐件啥的呢，制效果器啥都得花钱。就我还行，我就带上嘴就行。不挣钱哪来钱往里贴呢？种稻子呀。你们到哪儿啊？你们种稻子？柳南乡吕家堡的。柳南乡吕家堡村有这村没有？有这村没有？你家哪个村的？我家就是咱们江家店后河村的。谁会相信什么叫新农民？看看什么叫新农民，组乐队的农民。你看咱柳河啥叫幸福感，喜欢这玩意儿是吧？嗯，喜欢多少年了？跟大家说说。组乐队组了10多年了，2003年开始组的。你想不想知道我们这乐队叫什么名字？我当然想知道乐队叫什么名字，但我看到了，叫柳河大米最棒乐队。哦，老师，我们不叫这个名。你不叫这个名，你叫啥名？你问的是大名还是小名？不是乐队的名字还有大名小名吗？不是，人的名有大名小名，人家就这么厉害。柳河农民乐队，人家就有大名小名，怎么着吧？大名我们叫零距离。零距离，为什么叫零距离啊？跟土地是零距离接触。完了，我觉得这名儿洋气嘛。啊，小名叫什么？小名叫耗子乐队。我跟你说，耗子这也叫小名，他的大名叫老鼠，对不对？向后转。老鼠爱大米。哦，这名字有点奇特啊。对啊，我觉得前面写的这是什么柳河大米最棒，后边是老鼠爱大米。啊，我觉得这是一群真正的热爱柳河，热爱柳河的大米啊，热爱劳作的一群很棒的农民兄弟啊。是吗？新农民兄弟啊，绝对你敢。这既然咱们是乐队，又这么热爱柳河的大米，那么你们能不能啊用给力一点的方式啊，再来推荐一下咱们柳河的大米，彻底把刘刚折服，一种摇滚的方式吧。嗯，来歌唱一下的我们柳河的大米。听说过没见过柳河大米香，看一看尝一尝，绝对不一样。玄武岩火山岩肥沃的土壤，山也清水也秀，米香传八方。哎呀，小 B 哥，嗯，你选的这个乐队真不错，不错吧？哎呀，现场气氛可嗨了。那是，直接认输，咱你就节目就可以不用演了。按理说呢，嗯，是该认输的，嗯。但是呢，我这个人就是，尤其吃了柳河大米之后啊，嗯，就是有那一种不服输的气势了。哎呦，好！而且我跟你说，我找来这个人，嗯，我跟你说，以一当十，哇，吹吧你啊！而且啊，他为了这次跟您这乐队来 PK 啊，嗯。还特意找了一个搭档，是不是？嗯，而且这个人我觉得很特殊啊，我必须要亲自去把他请上来。哦，好吧，你稍等一下，行，我请他去啊。好，我拭目以待。好。哎呀哈，嗯，挺能整动静哈。
还非常流行。啊、对对，这是我们组合的名称。那你给我介绍介绍，这位大哥是何方神圣？这位大哥，您自我介绍一下，好吧？我是来自柳河县圣水镇前六家村大麻一沟屯邢东。大麻一沟村，谢谢大家啊！你不说你还找了一个好搭档吗？啊，刘光老师啊，就是我呀，意外吗？我跟你说，你这眼力有点问题。什么叫眼力？你找搭档你怎么找他呢？你我觉得挺自豪的。而且我们俩，你想想看，我姓刘，刘刚啊，他姓邢，叫邢东哦，我俩一块正好流行啊，流行嘛，多合适啊！对呀、啊，大家说是不是？对吧？而且我们邢东，我跟你说啊，看着没有、哎，白这么多。哟，就是擅长各种乐器呗。对对对，你这样，这里面你随便挑个乐器，我们行动先给你来一下。我在全国走了800多个地方，但是各种民间乐器我也几乎都见过，但这种乐器，现场谁能给我说出来？这叫啥？搞什么做的？这什么乐器？没有能说得出来的。你先来表演一下。毕老师、啊，你的意思让我演奏一曲呗？不是，我就看不明白这哪能吹出动静来，我这真不。小礼物刷起来啊！常听我这个啊，常听我这个。山歌好比春江水，好嘞，总有点的。节目中会很多乐器，才华横溢的邢东其实从小因小儿麻痹症而留下残疾，因为身体的原因他没上过一天学，认识的字都是靠自学，就连所有会的这些乐器也都是自学的。小时候我就喜欢这个东西，五线谱简谱都没学过，一般的乐器吧，反正到我手我摆弄摆弄我就会了。这个口琴得有20多年，我对它印象老深刻。吹这个口琴，我就记得我妈那是卖的鸡蛋给我买，花了12块钱。2017年初，和邢东相依为命的母亲也去世了，变得更孤独的邢东学会了直播，在网上认识了更多的朋友，和网友们开心分享自己的音乐。不错吧？能过上现在这样的生活，邢东付出的艰辛是我们难以想象的。我第一次挣钱是我16岁那年，我修了7天鞋，剩了20块钱，被我高兴坏了。接着呢，我又编9条筐，摆台球厅，开商店，理发，整这个三轮车，家里面所有的开销，包括我弟弟上学、找工作、结婚，这些钱都我挣的。我能做到的事儿，我指定谁也不求。邢东就是这样自强自立，还处处为家人着想，虽然身有残疾，却是生活上的巨人。这个通过你的才华哈、啊、我觉得你刚才眼光是有点问题。你虽然是非常流行，但是好像还没那么流行，是吗？你要不这样、要不这样，哥啊，我跟他合作一下啊。我房间里边经常点我的映山红，啊，你能唱了吗？映山红咋唱的来着？夜半啊，行嘞，你一提夜半三更我就会了。我给你来前奏。嗯，夜半三更哟。盼天明，寒冬腊月哟，盼春风，若要盼得哟，红军来，岭山开遍哟，映山。
老师怎么样？吹得真好。邢冬，真正的是一位身残但志坚的了不起的柳河人，爷们儿啊，是个爷们儿啊。真的，那句话其实大家也都知道，就是上帝为你关上一扇门，就会为你打开一扇窗。我觉得对于邢冬来讲，不是一扇窗，是很多扇窗。接下来咱就离开这个主持台，咱们到前面来展示一下你的才华，才华好不好？好的，来，我们帮助你。了不起啊！我的哥哥也是在六个月的时候，啊，也是因为高烧，小儿麻痹，跟他一样拄双拐啊，所以我特别知道这样的一个家庭会面临多少困难，但是邢冬用他自己的行动来证明他是一个顶天立地的爷们儿，啊！我知道恰恰也有一个额外的，跟别的家庭不一样的地方。嗯，那就是一定是充满爱的，哎，没错啊，因为我的父母在我很小的时候就告诉我，你说话要注意，你的行动，所有的行动都要注意，就是你的语言绝不能伤害到你的哥哥，啊，他是特别有自尊心的，啊，所以你们说话要特别小心。那时候家里那么困难，母亲还拿出12块钱来，25年前买了一个口琴给他，就母亲支持他的爱好。那时候母亲就知道你有音乐的天分。对对对，那我想今天。能不能借这个机会我们来吹奏一曲口琴来怀念一下我们的母亲好吗？我吹一曲梦中的额吉，梦中的妈妈。谢谢大家啊！这首歌真的让我们都想起了我们的妈妈啊！嗯，我们也衷心的祝愿天底下所有的妈妈啊都健康、长寿。好，再次把掌声送给邢冬。我们也特别希望邢冬未来的生活中也是照顾好自己。来，我们再次用热烈掌声欢送一下邢冬。咱们柳河呢是个人杰地灵的地方啊，所以呢，因为到这儿来录节目，我有一位特别好的一位大哥，听说我来了呢，专门到柳河来看我。于是呢，我呢就给他啊布置了一个很重要的任务。好兄弟，好兄弟，想死我了！终于到了啊！李永田，著名影视演员、导演，在《暗算》《军人的荣誉》《零距离》《新中国第一大案》塑造过许多深入人心的形象，也是小毕哥的多年好友。
二哥啊，这个原本请你来是叙叙旧，对，但是这次可能得给你派一个活的。好啊，没事。那个我到了柳河之后啊，就有好几个人给我推荐有个人，这个人说叫大米姐，说是如果不能让他在我们乡村大世界的舞台上呈现的话，就没有真正的展现柳河人的精神气质。关键的是你知道吗，他们说这大米姐说长得像我。那得多漂亮，像你呀、啊！这么回老哥，不是真的，真的，你本身就帅嘛，你。那这样，大哥啊，一会儿我们这导演手里有我的照片，您拿上，我找找这个大米姐。你下午是不是现场录节目？对，在录节目之前，大哥一定保证完成任务。这柳河大米姐究竟是何方神圣，让见多识广的小毕哥这么大费周章的寻找？李永田老师先来到了人流密集的位于柳河县中心的世纪广场上寻找线索。这个人你认识吗？主持人毕明喜，春晚戏的主持人吧，叫毕明喜是吧？大米姐你认识吗？啊，认识，他是我们柳河的传奇人物啊。他是我们柳河最会种大米的一个人，他在我们当地带领了很多农民阶级。你觉得他俩长得像吗？你别说，你这一说我还真觉得有点像。我想找到大米姐，我应该怎么去找的？他们的财源在那个东边，顺着这条路往前走。谢谢你啊。大米姐酒店，你好，请问你们大米姐在董事长办公室来试了。我天，大米姐还真是个大忙人，李永田老师先后来到她的办公室和实验室，却都扑了个空。刚走啊？对对对对。又走了？追着她的脚步，我们又来到了大米加工厂。我不知道我在什么地方能找到她。在这个丰收的季节里，我们的大米姐一定会在基地里跟乡亲们一块在收水稻。在这里又是什么让李永田老师连连发出惊叹呢？你好，李厂长，这个我想问一个问题。你说我到了咱们家这个工厂啊，我一直听到机器的轰鸣声，但是为什么我没有见到一粒大米呢？我们的生产线采用先进的设备啊，一共28道生产工艺，经过4道米及碾米，真正实现了不破坏大米营养成分。每道色选都有640个通道，每个都用激光电子眼一粒一粒的甄别啊。我们的原粮到百姓的餐桌上，真正的实现了无人工接触、免淘洗功能，所以说你看不到一粒大米。太科技了，太先进了。大米姐真不愧是个有魄力的女企业家，有20000多亩的富硒大米种植基地，还带领了3600多农户一起致富。秋高气爽，稻穗飘香，真是一派丰收的景象啊。那个师傅们，来来来来来来，我问你们一下，你们谁能告诉我大米姐在哪？在你后边的。在你后边的。我的天哪，你吓我一跳，这怎么从天而降啊？你不是电视里那个人吗？是啊。到我这来干啥来了？我不是专程来拜访您吗？是吧？你穿成这样是不是想当他们的监工啊？不是的，我啊从小就是农民，所有的地里农活我全都会干，来收割来了。你的大米好啊，究竟好在哪儿？您能给我介绍一下吗？哎呀，这你可问着了。你们都是喝矿泉水对不对？对呀、啊。哎，我们这大米呀、啊，常年到位的喝就矿泉水。河水是矿泉水，还有个啥呢？你看我这地呀、啊，都是腐蚀土，地下是火山岩石。火山岩什么好处知道吗？微量元素特别多呀，钙、铁、锌、硒。哎呀，我这大米的硒含量特别高、所以我这大米口感特别好。那是，大米姐有点饿了，来，咱们也收工，下去吃饭去呗。好啊，走了，师傅们，走。林老师，哎，这就叫后河。忙的时候啊、有的时候不回去拿矿泉水，直接就喝这个水啊，可以直接饮用的啊。草叶子我嗯，
怎么样？好，甜甜的味道，真好。来，咱俩捞鱼呗。来，捞鱼。看看，早晨起来放的，看能捞多少啊？我也不知道。咱们这大丰收啊，这个种有机大米哈，这个水田地里头一点农药化肥没有，哎呀，鱼虾特别多。那刚说看，订满汤圆，口福不浅呐，哈哈。大米姐和老乡们的午饭不仅有鲜美的小河鱼，还有火山岩的石板烤肉，再配上咱们香喷喷的大米饭，就可以开吃了。这样的搭配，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是不是也流口水了呢？来，等一等，啊，注意咱们那个大米啊，冲出亚洲，走向世界。来，下次。这个关老弟。实话实说啊，你跟我讲，就是这么些年，你的这个收入，公司这边吧，给我们是每一年的按这个销售的业绩，我们也有提成，而且我们有本金，赚过来呢，我们还可以在公司打工，还有一份收入，是三份收入。我们那水稻用这个鸭子去除草，就是吃这个草和虫子，鸭子都给吃了。我们的稻田鸭蛋比外边的要贵2块钱一只。我想说，你这鸭子和这鸭蛋也特别好吃吧？哎呀，当然好吃了。咱们呀、也别老吃，别老喝了，正事儿咱得办。我得带着您呐、赶紧到现场。好啊，走。好，把那鸭子鸭蛋都带好啊。啊，走。本栏目由好肥根本不一样的格力多独家冠名播出，我们掌声有请我们的李永田老师和大米姐上场，有请。李先，哎呀，来就来呗，你看还不空手。哎呀，大米姐好。你交给我这个任务，非常光荣的任务。你小哥可完成了啊！你看我拿的什么？哎呀，稻穗，真正的稻花香。你就是传说中的大米姐啊！近一点，那像不像？啊，像！来，我们俩把脸凑近点。还真像啊！是不是像啊？真的有点像。这像，哎，东北脸面哈、啊！哎呀哈！大米姐，我问你个问题啊，你这个大米姐是不是现在赶潮流？最近刚起的？不是的。你这大米姐叫了多长时间？7-8年了吧。七八年了、哦、大家就给你这称号，为什么呀？因为我领着大家种大米啊，这大米种的好，哎啊，所以叫大米姐。对，哦，可以说她在我们柳河乃至咱们通化，家喻户晓，妇孺皆知。哎，好吧，那这个咱们现在也说了半天了，咱是不是可以尝尝大米姐？好啊，这你们做的那个大米是不是？喝，米很香的。我跟你大家说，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我小时候就吃这种大锅里蒸的米，大米。你看这大米，你看看这大米，哎呀，好，一会儿都有啊，不着急，都饿了，我先替你们吃点啊。真的，我就觉得这个米呀、刚刚煮熟了以后一打开，不用什么菜，我跟你说，弄点咸菜，弄点辣酱，老好吃了。来，你们尝尝。这小朋友拎着筷子上来了，没给人家盝。来，我昨天一口气吃了3碗，怎么样，明星？刘哥，好吃吗？特别好吃。感觉咱们在这比吃来了是吧？真好吃啊！大米姐从刚才热烈的这个现场气氛看得出来，都是柳河人。孩子们爱吃大米，吃不够啊！大哥，你是替我来侦探的，你用一句话来评价一下大米姐。我对她的评价应该是米痴。我听说，你当年的时候曾经发誓说，我父母太辛苦了，当农民太累了，我坚决要离开农村。我小的时候吧，有个梦想，我一定要离开农村。我看见我父母种地太累了，我想。我离开这个农村，我能过更好更幸福的生活，终于如愿以偿嫁了一个城里的老公走出去了走出去那几年创业也很辛苦，实实在在我心里还有那种农民的情节我就想啊，你看我们柳河有这么好的山水，你看长白山的天池水灌溉的大米，对吧？对，还有啥呢？火山岩的土壤，哎，我们的土壤有机质硒含量和这个有机质非常非常高，所以说呢，好山好水，还有这些好人再去种这些大米，慢慢的有更多的农民愿意给我种大米，为什么呢？都赚钱了，我们大米卖出名堂来了，哎，所以说现在我觉得种大米呢，是我未来。后半生的最好的一个大事业了，我要永远做农民，永远做农民，是吧？对，好，谢谢。
哎呀，你看我们柳河人才济济，我骄傲，我自豪。但我说句心里话，小兵哥，你这都是你的亲戚啊，你随便找谁都能来帮你忙啊。我这孤立无援的，你说也没人帮我呀。哎，这怎么没人帮你呀？啊，哪儿啊？我这不来帮你了吗？哎呀，我老支持你了。我当家，你说了算，你怎么决定我就怎么干。不是你帮我，你会啥呀？你来帮我，你说我这跟他 PK 呢？我啥都会，催打弹拉唱，刚才他们整的我都会。我说我唱的也好。我说你别又这又上你咋又来了呢？你咋又一眼没烧到你又上着？你是又上这吹来了？你咋就不是？没吹。我说你不好意思，刚哥，他来的正好，没看住。你来的正好，他要演才艺，演才艺，咱俩口子会那活不就多了吗？你俩先下去吧，我俩演一会儿。那我俩演一段，支持他是吧？哎，算你们狠啊！你等着，这次咱俩演出咋的呢？能在一起演出，咱俩就是缘分呐。缘分？多大的缘分知道吗？可也是哈，500年前我就认识你，真假的？咱俩都是神仙，你不知道？神仙？哎呀妈，咱俩都是神仙，形影不离呀，一天呐。你是谁？二郎神。二郎神？我呢？哮天犬呢？闹笑话呢？咱俩这回都下凡了，我就来到咱们美丽的柳河啊，下凡来到柳河了。我跟你说啊，我现在可是地地道道的柳河人。柳河人啊？这么回事哈？我就是咱们柳河县。赫赫有名的，大米粥，大米姐，大米吃的我否？我吃过，我吃过。那你这名起的，实际上我觉得挺接地气的。要不你给咱也起个名呗？你还是哮天犬？有完没完了？你不是？那你来到柳河了，你来做什么来了？做啥？啊？你问我做啥？告你没啥。种大米。种稻子，对啊，没听说吗？种的是这柳河大米，香飘万里呀、啊嗯！哎，你是不是闻味儿来的？我还是哮天犬呐！关阿宝不能浪得虚名，来到柳河了，给朋友们整两嗓子。苏三比了红铜仙，将身来在大祭间，未曾开眼，我心内参过往的君子，听我言，那一位君王南京转与我那三郎把心传，只是苏三把命断，来生便全马我当保还啊。哎呦，太厉害了，多热情。再朋友换点频道，来点歌曲频道，展示你的歌喉。对吧，把你那哥哥俩俩嫂，那是一个谁？那就是我那有名儿的呀孩儿，呀儿妹妹。你在你的那哥哥俩说哥哥，我在那沟看中了那个哥哥，妹子你就找一找要上啊。 I love you。 妈呀，太直接了，你唱太好了，太直接了。不耽误大伙宝贵时间，后边还有很多精彩的节目，是不是？差不多行了，差不多行了，我吃点大米饭。行了，多能嘚瑟的了，赶快吃米饭去了。吃米饭去了啊。 好嘞，拜拜，谢谢啊，我赢定了。真的表演的相当不错，不是刚才不是随时上来支持他的吗？我跟你说，我只要轻轻的一个眼神啊，唰，就上来。看你还眼神，你来个眼神，我看看能谁上来。我就这么静静的啊，静静的这么。哎，感谢大家啊！那你不觉得你们俩上台的方式太一般了吗？我这个队的怎么能就这么走着上来呢？你得让他感受到，来支持我的人都不是一般的人。来点精神的，对，我拿，重来一遍，我帮你拿话筒，没问题啊。看看，太棒了！妈呀，小胖子还能翻跟头，这气势压倒一切。我跟你说，这今天还有点小雨呢，这地面都能溅出水来，否则的话，唰一个高你就见不着了。特别再吃点柳河大米，我跟你说，那能量老厉害了。语言太苍白啊，咱把这舞台留给他们俩。为什么我帮毕老师，我没帮刘刚呢？为啥呀？刘刚说句实话，我们哥俩关系非常的好，是认识7年了，七年了，我一顿饭没吃过他的，他把俺家电饭锅吃坏7个。刘刚老师前两天没找你吃饭吗？是，给我打电话。对呀，赶月啊，上哥家
哥请你吃饭。是。我到他家，我看着菜，我都懵了。啥菜？一盘土豆丝儿。就一盘菜呀？第二天又给我打电话了。啊。一盘土豆片。哎呀妈！第三天没脸啊，给我打电话，月啊，上哥家，哥给你包饺子。哎呀，包饺子！我说吃饺子行啊。我到他家之后，那饺子我咬一口我都哭了。咋的？土豆馅儿的。哎呦我去！这土豆大丰收啊！大哥，你说这土豆你整黏糊的、面糊的，它是不是也能吃啊？啊！它一个饺子皮包一个整个土豆，扔高压锅里煮40多分钟啊，饺子皮都煮飞了，土豆还没熟呢。哎呦我去！我的妈！什么人呢？这是不提这些事，不说了啊！不提这些事啊！二人转演员吴越啊，我旁边这位是我的搭档，搭档啊，姓孙，对，叫孙娜，哎。卖点力气啊！接下来呢，我也给朋友们唱一个啊。头一次来到这个，别闹，咋的？你能唱啥呀？我能唱。你看前面那阿宝，咋的？唱的多好啊！唱的多好！我跟你说，就我唱的都是现场自编的，你知不知道？你可拉倒吧！你会编是？妹妹关关的岭啊，妹妹关关的山，妹妹关关的六合大米那是不一般。好，大米是五公海。乡亲们系在心间、哎、站在台上绅士礼，祝你们大发财，愿谢谢大家。哎呀，太棒了、啊、有才，那喊声都上来 了啊！必须卖点力气，卖点力气、啊、今天我必须帮毕老师把米王拿到手，必须的。这么的，来、啊哎，我给朋友们来点更加暴力的小绝活，绝活行不行？什么、工作人员把这桌子哈梯子给我搬上来，来了啊啊！咱们来点绝活，来点惊险刺激的啊！来，注意了，现场所有的朋友啊，接下来让台上的小伙子上到这个桌子上面啊，三层桌子的高度啊，挑战一下啊！哎，有点晃啊。这个吴越啊，虽然我很想把这个米王抱回家，但我总不能让你冒着生命危险呢，大家说对不对？这个，这，你这有多高？两米多啊。就这么要往下翻呐，后空翻翻翻去。对，下雨天不对就别来了，注意安全啊！这样啊，咱们现场所有的朋友啊，我喊一，你们喊二；我喊三，你们喊翻。来，倒数三二一，来准备。三、二、一。太帅天哪，我就知道你行，但是别忘了咱俩的约定啊、哦、啊，那大米分你一半。哎，好，来来来，我们把这叫特殊奖品送给你们俩。妈还有特殊奖品、哎、那你看来、啊、能白来吗、哎、妈真没白来、啊、哎呀，感谢我们哥利多对本环节提供的奖品的支持，太感谢了。哎呀，哎呀，这又拿走了啊。好，那米王你想着点啊。我知道赢了肯定给你一半、嗯、啊，好，这是笨大、啊、再见。哎呦，拜拜，这小子哈哈。好，那咱俩接下来继续找。行，好，没问题。咱们柳河这个地方，我一再说啊，藏龙卧虎、嗯，这个地方其实也是体育之乡。哎，没错。所以今天我们就到，啊，场外进行一场别开生面的弹弓比赛，弹弓王争霸赛、啊。哎，好不 好？走着。柳河自古就有弹弓捕猎的习惯，随着时代变迁，弹弓发展到了今天，已经从当年捕猎的武器变成了一项体育竞技项目，柳河人的善射也遗传了下来。今天我们将通过争霸赛来决出真正的弹弓之王。
好了，那么通过刚才的集锦呢，相信大家已经非常了解我身边这几位大哥了，他们都是弹弓界的高手，弹弓界的牛人。这个要说我们今天的比赛啊，他们虽然很牛，但是还要经过选拔，只有经过我们层层选拔的获胜者才有资格进入我们的终极挑战。那终极挑战是什么呢？在这儿先留一个小悬念，入庙拜佛咱们得先进山门。我们今天把大家这个六位大哥分成了两队，分别要进行两组比拼，一组是精准组，一组就是宿舍组。闲言少叙，马上进入我们第一轮精准组的比赛，弹无虚发。精准组比赛规则：三名参赛者人手十发弹珠，需要击中五米外以弹珠做成的目标物，十发之内命中率第一名的选手晋升终极挑战。精准组率先登场的是号称飞弹手的张志强。受环境影响，最终张志强以十中一的成绩结束比赛。接下来轮到吹毛断发贾长磊上场了，能击断头发丝的他能否取得好成绩呢？漂亮。在如此恶劣的环境下，依然能够保持60%的命中率，实属不易。后面的选手压力山大呀。贾长磊10中6的成绩显然难以超越。接下来最后一位选手，有着风无痕绰号的高海涛上场了，他能否一举战胜贾长磊呢？漂亮，漂亮。居然追到了6-6平，高海涛能否绝杀对手，就看这最后一发了。漂亮，好！最终高海涛险胜贾长磊，取得精准组比赛的冠军，直接晋级终极挑战。除了精准度以外，更高的还要要求我们的速度，所以我们第二组的比拼就是宿舍组，左右开弓。宿舍组比赛规则：三名参赛者要在1分钟的时间内射击10米外的易拉罐目标物，规定时间射中最多的人晋级终极挑战。好了，宿舍组比赛准备。宿舍组的比赛更多的是考验选手在保证精准度的同时对射击节奏的把控，装弹、拉弓、瞄准、射击，所有动作一气呵成。好。赛程过半，百步穿杨和小李广两人僵持不下，究竟谁能取得最终胜利呢？5、4、3、2、1，停！最终，小李广和长兴以3分的微弱优势拔得宿舍组头筹。那么，终极挑战究竟是什么呢？挑战规则：两名参赛者要轮流射击100米外的目标物，每人3次机会，率先击中目标物的选手获得弹弓之王争霸赛的冠军。如果3发之内双方都没能够击中目标，则两人均告失败。一点信心都没有，因为它的难度太大了，因为它已经超出了皮筋的极限度了，全靠炮弧线才能打中。以精准著称的高海涛，第一发竟然都没有打进靶环，与目标物相差甚远呐！今天的风特别大，影响弹道，因为弹道一出去到5-6十米的时候，基本它就不受你控制，受风速影响，它偏一点前面可能就是偏出去好几米，这都打不到。找一找感觉吧，找找心理平衡，稳定一下自己气息，平静一下。何长兴的第一次射击同样与目标物差距很大，难道100米真的是一项不可能完成的任务？没有帮助，没有，是一个全新的挑战。一番调整过后，高海涛再一次站在了射击点上，这次他能否一发命中呢？高低好调整，左右不太好调整，因为你后手
东一厘米前面的误差就是3米到5米，所以说这个左右特别难调整。居然还是没有打进靶环，这究竟是什么原因呢？这太难了，你完全是要靠抛物线去落到上面去，并不光是直线打上去。因为高海涛两次未进靶环，这对准备第二次射击的何长兴影响很大。其实我今天更倾向于那个绰号叫小李广那位选手能获胜，因为在他这个快速击发的时候，我看到他的那个上弹的那个速度啊，特别的娴熟。进了啊，好像有一发当时是不到半米的距离。哎，我觉得他们可能一下马上要找到感觉了。此时压力又来到了高海涛的一边，因为这是他最后的一次机会了，他代表的不仅仅是自己，更代表了精准组的荣誉。恭喜祝贺！谢谢！祝贺我们的风无痕高海涛大哥啊，获得了我们这次弹弓之王争霸赛的总冠军！来，干杯！耶！本栏目由好肥根本不一样的格力多独家冠名播出。弹弓都比完了，接下来哼，你我操，你这一惊一乍的，你这什么毛病？这是自行车，你见过吗？哦，见过。你会骑吗？当然。但我跟你说，我给你找来这一个，他自行车你肯定没见过。掌声有请我的牛人王玲。你好，咋样？哟，呼，怎么样？漂移？行了，赶紧下来吧，来。你是柳河人吗？我是柳河人，对，我老婆是柳河的，所以敢跟我撒谎。这次演出我们可是针对本地人的，怎么把你选上的？这次是岳父，就是我爸爸啊，他帮我报的名。他帮你报的名？对。哎呦，我这笨。你媳妇儿现在在家呢，今天来没来？我到演出的时候，他从来就不喜欢到我现场去来看我，因为感觉太危险，太刺激了，太害怕了。太危险，骑个自行车有那么危险吗？我现在是在地上骑啊，可能你见到我骑的时候，有可能是在10米空中、35米到50米空中去骑了。这个今天天色已晚，又有些下雨，我觉得高空项目确实太危险。没错，哥，咱索性明天，行，明天你再表演好不好？咱好好休息一晚上，明天给他展现绝活，好不好？好的，好的，明天一定我加油表演。王岭将要迎来高空挑战的地方是柳河县的云岭野山深自然保护区，这里曾经是清朝努尔哈赤的皇家狩猎场，也是野山深生长的地方。这里的森林覆盖率达到60%以上，是名副其实的森林氧吧。在金秋收获的季节，云岭拥有北国秋天最美丽的景色。王岭要在这里做出什么样的挑战？他又能否成功呢？毕老师，我们王岭的出场也是有一个非常独特的方式。哟呵，是吗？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来，我们拭目以待。嘘。哟呵。哟呵。哇。哟，独轮车有漂移吗？哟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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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哟。好，哟呵。来，中间请。哟呵。怎么样？就看这段出场
就已经很精彩了吧？啊、哦，这确实很精彩，有点艺高人胆大的意思哈、嗯。我问你个问题，以前这样的挑战有过吗？这是在我人生当中是第一次登上这个舞台表演，也是首次来到央视七套的大舞台。你觉得今天的状态怎么样？这个节目已经打造了将近5年的时间，所以说我很有信心。来，我们大家给王玲啊鼓鼓掌，加油啊！加油，祝你希望你挑战成功。来。王岭最先要挑战高空钢丝，长约30米，离地面大约8米。当天室外风力达到4级，对王岭的挑战形成一定的困难。难度主要是在室外嘛，就是阳光是次要的，它那个风特别大。正在掌握着平衡的时候，它一瞬间来了一阵风，我招架不住，就导致会失败。接下来要挑战的这个啊、哦，小毕哥真的可能真的没有见过。你知道，咱们见的独轮车都是一个棍儿直的。对啊，它不一样。它怎么着？它挑战的是 Z 字形的棍儿。这是首次公开性的展现。这是首秀。哦。好，这个我觉得很激动人心。我们在通化柳河的云岭野山参保护区要见证一个高空 Z 字形的独轮自行车的挑战。好，王伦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来。挑战开始。呀，哎，我，没事，有惊无险。这两天一直在忙于就是说设计道具的手上这都全部都是有那个血泡啊，缺乏了10几天到20天的没练功，就会导致我今天就是体力也有一方面的不支。好的，还要再挑战吗？还要再次挑战，因为拿到五年的时间练习这个项目啊，肯定失败过无数次。我觉得第一次难免是有点心情激动。对，你平静一下心情，平静一下心情，稳定一下，好吧？稳定一下。云中之王，好，准备再次挑战，是吧？好，再次来，王岭再次挑战，来，准备，开始。经历了第一次的失败之后，王岭再次挑战异形自行车高空裹钢丝。此时风越来越大，王岭的体力也消耗过多，这次他能否成功呢？2米，1米，挑战成功！好，王岭，好样的，好样的！我们在云岭哈、啊，深深的记住了王岭。哥，哎，你还得有记住他的啊、嗯，这都是最简单的，这还是最简单的啊，还有更难的呢。咱能不吹吗？啊，咱没有吹吗？啊，没有吹，这风很大的。你看钢丝，这是一条吧？啊，后面还有一条。35米高，他要在上面骑摩托车骑过去。你不会是说那条吧？你以为那是电线吗？对，我真的以为是电线。不，那个是要骑什么？骑自行车？骑摩托车。摩托车，而且下面还要挂一个人，从上面骑过去，再骑回来，跨度将近200米，30米的高度骑摩托车，这个太难控制了。我们拭目以待。
在完成了自行车钢丝挑战后，王岭增加了挑战的难度，即将挑战30米高空骑摩托车过钢丝。王岭要挑战的摩托车上做了特殊的设置，在摩托下还有一位同伴配合演出，这对两人的默契有极高的要求。下边人是给我掌握平衡，他如果往这偏一点，摩托车就会往这偏一点，在我如果他往这偏的话，就会导致我从上面掉下来，我掉下来他也掉下来。在200米长的钢丝上，王岭将要完成摩托车挑战，近10层楼的高度增加了挑战的危险程度，王岭会成功吗？就害怕，就恐惧，在这个摩托车上我还不能这样去自己保护自己，所以难的地方主要是那个摩托车骑起来惯性比较大，在这一瞬间你要控制好它的油门、它的刹车、它的档位，保证它那个在前行的一瞬间不被摩托车推出去或甩出去。挑战王岭就遭遇了意外的摩托车熄火，此时在30米的高空上，面对重达150斤的摩托车和下方的队友，王岭要如何应对呢？哎呦，这个摩托车是半路熄火了啊！现在正在调转车头，这怎么调头啊？太危险了，太危险了！在那个情况下，我的手是永远要抓住车子。我的脚是永远不管踩在车子上还是踩在钢丝上，一定那个一瞬间永永远远不要撒下车子。王岭小心，王岭小心，这是我们最不愿意看到的一种情况。王岭就是在钢丝上正在行进当中他熄火了啊，所以他现在呢必须调转过来回到出发点，再重新发动车辆嘛。对，他现在还是说在钢丝上就要发动他的车。对，哎呀，妈呀，你看这个，他现在这个车头已经，其实下边啊，我认为王岭表演的是绝活绝技啊，他下边的这个小伙子啊其实也相当的了不起啊，这属于人体配重。对，而且现在高度特别高，你知道就目测高度我估计大概最小也得30米。哎呦呦，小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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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好，天哪，我这心都已经到了这个嗓子眼儿了，啊，王岭行不行 ？OK， 没问题是吧，王岭 ？OK， 掉头成功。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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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现在王岭再次，哟哈，要站上去。哦，对哟哈，这小伙儿，啊，哎，这叫人身独立。这个能有10几层楼的高度啊，30多米高，哥，哇哇哇哇，那你能再骑过去，再骑回来，你就符合我成功的标准，挑战成功的标准了。好，再一次出发，王岭能否成功？再一次出发，王岭能否成功？哦，开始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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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开始了，好。王岭，下面还有一个人呢。哎，这个相当于人体配重啊。好，哎呦，王岭，咱就别来花活了啊。一哈，哎呀哈，咱就把他先挑战成功。哦，哦，不，好，到手了。想了解本节目的更多内容，请关注我们的农事网、农事网官方微博、微信移动客户端以及央视网查询浏览。哇，王岭，不要做那些花式动作了，你吓死我了。对，成功最重要。嘿，马上接近终点了，耶，挑战成功，耶，
哎，真棒，太棒了，王林。本栏目由好肥根本不一样的格力多独家冠名播出。通化呢，我觉得是一个好人城市。在柳河这片土地上，就发生了让我们大家非常非常感动的故事。四年前，一位叫做刘启芳的年轻妈妈，带着年仅一岁的女儿，从家乡北京来到千里之外的长春市，在吉林省心脏病医院的一间病房里一住就是四年多。但是，他们并不是病人，也不是病人家属，却成为整个医院的名人。他们是谁？他们住在这里的原因又是什么呢？吉林省心脏病医院是一所国家临床重点的三级甲等专科医院。院长黄海是土生土长的柳河人。黄海院长热心公益，因为成为精准扶贫救助项目吉星工程的唯一定点医院，于是他与来自北京的刘启芳成为了公益伙伴。吉星工程发起于2014年，是吉林省委省政府为全省患有单纯性心脏疾病需要介入或手术治疗的，且参与新型农村合作医疗的特困群体提供免费医疗救助的精准扶贫公益项目。而吉林省心脏病医院因为其专业的医疗水准和国际化的医疗团队，被认定为该项目唯一定点医疗单位。可是刘启芳与吉星工程又有什么关系呢？刘启芳在四年前还是北京一家年收入过亿元的文化传播公司的负责人，一次与心脏病人的接触打破了刘启芳都市白领的生活。2013年，刘启芳放下了北京的工作和生活，来到陌生的长春，组织筹建了吉星工程专业志愿者团队。为了能够更好地照顾女儿，他带着当时刚满一岁的女儿顺宝一起住进了吉林省心脏病医院，顺宝也就成了吉星工程里年龄最小的志愿者。你的榜样的力量是无穷的，你每天做任何事情的话他都看着，他觉得哎，妈妈在做这个事很有意义。这四年的时间里，在刘启芳和社会各界爱心力量的共同努力下，吉星工程累计救助了7000余位身患心脏疾病的贫困家庭，让7000多个家庭重获幸福。仅在柳河接受过吉星工程救助的贫困病人就达345人。激情吉星工程还要感谢就是刘启芳主任，还有他的志愿者团队帮着我治病，没花一分钱。哎呀，有的就帮这些集团呢、我要是手术以后好，就给我救了我的生命，我还能活几年，能照顾着老头。近年来，刘启芳组织了近10次大型义诊、600多次小型义诊，50000多名村民得到免费检查，走过4000多个乡村，在田间地头为农民讲解工程救助流程，为3000余名村医、基层团干部、对农企业和组织讲解心脏健康知识。刘启芳的举动也感染了许多社会知名人士，其中主持人毕明鑫、主持人龚海和笑飞、洪兵等先后加入吉星工程，成为形象大使，为吉星工程奔走宣传。刘启芳说：“我既不是医生，也不是医院的管理者，我只是一名志愿者。看到患者得到救助之后，我很高兴。找到这些需要救助的人，让他们重获有质量的生命，我觉得太有意义了。”